你讲敢无别项通选？所有文道啊，一个犹太啊，其他拢甲彼得共款啊，拢无认捌家己啊，想讲家己耶稣，若无论你去甲倒，我嘛要甲你去对啊。啊，当耶稣被抓，知影是会受害的时阵，无人敢对啊啦。你选一个，你借问你想你是啥？拢无爱，我嘛无想要，拢无，我嘛足无爱。列位，因两个其实拢共款，所有的文道拢共款。圣经对意思就甲人讲，咱伫上帝面前，大家拢是无清气。阿门吗？当犹太发现伊毋对的时阵，伊是自杀啦。伊感觉伊过袂去啊，我用自杀啦来表示我的悔改啦，可怜哦。耶稣都毋是要爱行这条路咧，耶稣是爱活倒转来，亲像彼得活倒转来，迄叫做悔改。所以你若敢若感觉家己误会，你责备你家己吼，你感觉安尼较会快活吼，迄毋是圣经讲的。所有愿意来到上帝面前的人，看见上帝性，体会家己的误会。你若真实看见上帝伫伊的宝座顶，你就知人敢若有一条路通行，就是承认家己是罪人。这就是基督教一直讲的，咱是罪人。上帝伫主耶稣基督内面赏赐咱救赎的恩典，所以咱敢若一条路。头拄仔迄个苏丽姐伊讲吼，我20年前我安尼记忆袂歹对无？苏丽姐讲吼，无怪会秃头啦吼。苏丽姐讲啥？伊讲伊拢无爱，敢若有一条路，主啊，怜悯我。所以上帝差遣天使请去伊。所以人入来礼拜，伫礼拜中间，先知引带咱看见上帝掌权的异象了后咧，上帝是神圣，然后发现家己误会，所以规个礼拜，大家拢是用这种的态度，无论你是啥，大家拢是需要上帝来清起咱的内心、咱的身躯、咱的所有。咱要凝住异象，是要伫倒位凝住？今日伫这段信息内面，咱知伫什么所在？毋是伫开会中间，毋是伫演习会中间。我讲开会意思，毋是小会开会，咱小会莫想讲啊，要凝住异象吼，咱来开会，咱看，咱无认捌，咱是误会啊！伫什么所在？礼拜，一间教会会当什么聚会拢无，礼拜袂当停，因为伫礼拜中间，人都忙伫遐。看见上帝赏赐的异象，伫异象的中间，人甲上帝，咱都看清楚了后，咱就知影咱需要上帝。然后咱看到以赛亚伫这个中间，上帝清气了后，创啥？就讲伊会当差遣上去。所以咱礼拜中间，是安怎爱奉献？奉献的意思是回应呢。毋是干那钱呢？迄钱是上帝咱家己愿意回应。上帝透过伊的话，明仔载我会讲，透过伊的话，上帝的话，互咱看见异象。伫异象的中间，咱知影上帝是圣，咱是误会，咱知影上帝是掌权的。伫这个中间，咱知影咱需要上帝怜悯咱需要耶稣，上帝透过上帝羊羔来洗清气咱。当咱洗清气了后，就亲像听了讲道，咱开始安怎？上帝话洗清气咱，主耶稣就是上帝话来到世间，敢毋是？所以主耶稣就是上帝话，咱若伫上帝话中间，甲主耶稣基督三亲近，咱看见迄个异象，敢若有上帝话，有主耶稣会当带咱看见异象。伫异象的中间，伫
伫上帝话中间主洗清气了后，咱所有兄弟姊妹一定有听见讲，我会当找肯上去，咱就一定伫亲像以撒讲，我伫遮，意思是讲，我即马奉献这个金钱，歹势啦，你无法度，你规人落落去迄个啥，奉献地内面，所以用一个物件做啥，做代表嘛。啊，世间人上爱钱啊，主啊，我这世间人看做宝贵的，你也看我的性命是宝贵的，我献下你。主讲，你知影你献下我，你出去要面对啥？你出去要面对一堆青梅啦。因的目睭吼，敢若看会到，迄看会到的啦。你要面对啥？你要面对臭耳人啦，讲互因听嘛听无啦。这圣经的话啊，来往后我们来看，不是牧师讲的哦。好，再来，好来第10节，我不是乱讲哦，第9、第10啊。上帝讲，你有影要侍奉我吼，你要声说亲像天使，例如天使有3对的翅，2对你创啊，遮砍因的啥骹，一对遮砍骹，一对遮砍啥面，一对咧。飞，啊！你要飞去倒？你知你飞去的所在是啥物所在无？是虎豹豺狼诶，是森林法则在等着你。因为因敢若看到迄看会到的啊，因为因根本唔知影有一个国度是目睭看袂到，但是伫敬拜上帝的时阵看会到的世界。上帝讲：先知啊，你去，我足惊讲吼，因看会到吼，因活倒转来吼，我就医治因。其实上帝是超工安怎？伫刺激遐伊的百姓，因为乌西亚王的时阵吼，上帝百姓拢敢若拜偶像的人无啥物2项啦，拢共款。所以上帝超工用即种的反倒转来讲吼，你那个反话吼，超工甲百姓刺激，看伊来讲，那上帝讲无爱，互咱看会到；那上帝讲无爱，咱听会明白。吼，你愈讲无爱，我要去听看卖咧。所以我逐个传福音吼，我拢要吊人家胃口，我拢无爱吼，我拢讲你正经要听哦，我看你无啥爱听。伊讲我正经要听，你正经要听，啊你要互我偌济时间听？证明你要听啊！这个时阵我才要讲呢。你讲牧师你太安尼，耶稣讲不要把珍珠丢给谁，啊不要把珍宝丢给谁，因为伊唔知影珍惜啊。所以耶稣对迄吼无心要听，无要认真看，无要认真听，无迄种受教的心的人，耶稣甲咱讲比喻互因听啦。啊，活倒转来，阮道嘛听无，阮道再去问耶稣，耶稣讲吼，我对因吼，我甲他讲譬如啦，啊，对你我讲互恁听，啊，了解无？上帝讲恁要出去，恁离开这个礼拜堂，受差遣出去的时阵，恁要知影恁面对的是啥，恁有决心无？所以咱出去面对，咱安尼受伤满满，再搁转来圣殿的是讲主啊，我需要看见你天顶的宝座，你悠远，你掌权，安尼了解无？所以你注意看哦，迄无愿意献身出去的人吼，伊嘛袂外心无上帝。因为感觉伊甲世间人也无啥物2项啊，伊也嘛无啥物好受伤的啊。伊甲世间人无共款，就是入来礼拜堂做一个礼拜，人因无去礼拜，我来礼拜，啊，其他拢共款。所以莫怪吼，讲迄嫁娶，讲啊，拢嫁娶相拢共款啦。牧师若拄着即种人，我拢袂甲讲啥，因为伊拢讲共款，因为。伊敢若看见迄看会到的，啊！我这牧师是毋若看见迄看会到的，
上帝话阁帮助我看见恁看袂到的，但是永远伫地迄个国。所以咱要出去是什么所在？你有准备好无？这个时阵，咱阁剩差不多13分钟。我毋知影你听偌济，是毋是咱恬静咱的心？我无要讲，即马都交予你啊！咱会当甲目睭闭起来，恬静咱的心，暗暝伫上帝面前，愿咱诚做以赛亚，亲像以赛亚共款。也是愿咱中间有以赛亚先知，会当看见迄异象，然后伊去干净伊所看见的，伊所听见的。这是咱今日暗暝伫这个所在，咱陪灵陪，咱求主怜悯咱，帮助咱。上尾我要用10分钟引带大家祈祷。啊，恁看我是啥？旧年阮后生退伍，阮有机会去纽约，然后要参观纽约真短时间，去参加迄个一天吼，因有导览带阮去纽约，安尼坐街啦，坐喺车顶吼，迄2层的吼，啊坐吼。了后我就体会。我这10分钟要带咱，就是导览，好无？啊，恁哪听哪转化，诚做祈祷，所以恁莫看我，恁敢若期待，伫你的心内会当看到上帝的宝座。2007年，《纽约时报》问新加坡的国父李光耀讲：“你对新加坡，你有啥物想要向阮讲？”李光耀讲：“阮根本就无诚做一个国家的条件，因为阮吼无共款的族群，无共款的语言，无共款的文化。”阮也无共款的命运，但是即摆新加坡，大家拢真体会，因是一个真现代、真进步的国家。2015年3月24号，《时报》《纽约时报》科恩的专栏安尼讲。伊讲新加坡会当遐尼进步，是因为
因有真好的领导。因领导的关键就是因有共同的信念。请为咱桃园教会祈祷，侪无共款的人坐伫遮，族群无共，语言无共，文化无共。那李光耀伊会当学新加坡，大个人拢合一，啊，全世界才教会有遐尼侪无共款的人，无共款的语言，无共款的文化，啊，全世界教会讲是一个主，一个信仰，一个洗礼，一个上帝。各位，那李光耀的过身，大家咧讲伊介伟大，安尼咱主耶稣的过身是毋是更较伟大？所以伫即时，咱共同来求上帝，主耶稣啊！你来是讲吼，要互人得到自由甲透放，为咱的教会这个殿，互人来遮礼拜，看见异象，甲主耶稣结连，得到透放甲自由，为咱教会。求上帝怜悯，求上帝来复兴，来祈祷好无？祈祷免真长，当牧师安尼引带你，你有即种的规个心志吼，敢若讲主啊！求你怜悯，安尼就够个。所以牧师是迄个导览吼，导游哦。Mortman 林鸿信老师去德国的老师写一本叫做《人》，伊讲起吼，马克思讲到人吼，讲人已经变工具啊啦，人失去自由啊啦。伊遐尼侪年前吼，讲人已经失去自由。人真做工具，啊！今日咧，你活到的、看到的兄弟姊妹朋友，你四周围的人，你有体会，逐个人拢失去自由无？逐个人生活拢真艰苦无？为教会祈祷，当人来到遮，咱看见上帝伊的宝座，伊坐伫悬悬的宝座，讲主啊，求你帮咱。互阮的教会人来到遮，伫礼拜中间看见上帝掌权，经验着耶稣基督带来透放甲自由。搁一遍出埃及，主啊，每一遍我来到遮，每一个主日我拢定心得到自由，得到透放，为教会来祈祷。即马伫台湾，定逐年拢有下中间牧师伫带咱讲什物领袖高峰会议，有无？我才有一本册叫做《一个教会故事》，这个海波斯牧师写因教会故事，芝加哥的柳溪社区教会，伊讲着伊自少年无读神学院的时阵，安怎开始报道，到后来教会渐渐人多。伊煞需要去看精神科的医生，因为压力大。这伫中间上帝讲安怎引带伊海波斯牧师，伊伫另外一本册叫做《教会需要勇者》，伊伫讲起教会需要什么种人。伊第二章就讲啥？教会的领袖上重要的武器是啥？恁知影是啥？教会领袖上重要的武器。就是异常的快乐，请咱同心为咱教会的长执、牧师、长执、团契、主日学，无论什么服侍，做领袖的讲主啊，赏赐因异常的快乐。主啊，赏赐这领袖
主日礼拜来到遮，真是敬拜你，心无你，心无要看见异象。当咱全教会人每一个主日，有侪侪人看见着上帝掌权这种的异象，看见家己是污秽，上帝是圣，需要上帝的主的怜悯。异象是一个领袖上大的武器，因为异象的溃力是真大的。为教会，这主事者，这服侍者祈祷，讲主啊，愿你赏赐因这人有异象来引带阮。耶稣来到拿撒勒，就是他长大的地方。在安息日，照他平常的规矩进了会堂，站起来要念圣经。有人把先知以赛亚的书交给他，他就打开，找到一处写说：“主的灵在我身上，因为他用膏膏我，叫我传福音给贫穷的人，差遣我报告被掳的得释放，瞎眼的得看见，叫那受压制的得自由，报告上帝悦纳人的喜年。”耶和华上主对以赛亚说：“你去告诉百姓说，你们听是要听见却不明白，看是要看见却不晓得。要使这百姓心蒙脂油，耳朵发沉，眼睛昏迷，恐怕眼睛看见，耳朵听见，心里明白，回转过来便得医治。”从以赛亚先知跟耶稣基督所带来的医治跟释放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我们一起祷告说：“主啊，愿这殿成为喜年到来的殿，使人在这里领受异象。主啊，求你的灵临到我们当中，开启我们所有的人的眼睛、耳朵，因为我们有受教者的心在这里，恳求你怜悯我们。”主耶稣，谢谢你！如果不是我亲自尝到你十字架救恩的喜乐，我不晓得来你面前敬拜你。主耶稣，谢谢你！如果不是周边的泪水，我自己内心中的枯干，我不晓得来到你面前。来呼求你，来渴望见着异象。父啊，求你使我们整个教会每一个人成为一个负伤的医治者，因为我们经历了你的医治，我们也带着所有劳苦担重担的说：“我报给您听，我报给您知，有一个所在会当见到上帝。”得到医治，主，阮欢喜受你差遣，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将时间搁交下圣歌队，多谢。
头壳换起来是囥袂入去，拢静态。所以甲迄个头壳换起来外细细，他就甲整入去。等于好时阵，伊的空气拢跳进，我是空气感觉拢无。迄时阵我真好印象。我逐摆问我的头，我就讲哦，消暑不能熬夜，消暑要吃营养一点，要心要喜乐。多一事也把讲，你要保持一下喜乐心。这个我会要继续讲，我还有4层
主感谢你，阮会当来你面前朝见你，完全是透过主耶稣基督所显明上帝你的大仁爱。愿阮伫你面前，无论阮爱祈祷，也是无爱祈祷；无论阮愿意认罪，还是无愿意认罪。主，你听阮世间人，这是永远袂改变的。主，阮是一罪，阮竟然将教会门关起来。主，你有讲，这门已经拍开啊，是无人会当关的。主，你也伫阮心门拍门，愿阮将阮的心门拍开，迎接你入来。主，伫受难的日子，愿你纪念你的独生囝所受落的恩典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、天父上帝听头、圣神的相通，甲咱三角伫地，对即时甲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平安。